毛球啊。光屁屁怪兽，让你见识一下我的新必杀技。小心，快点带小白去散步吧。可是我在忙着跟动感超人一起对战光屁屁怪兽哎。带小白散步回来再玩不就好了吗？圣冷静，我说东你就说西，那是我要跟你说的话好吗？小白，妈妈一直吵，所以我们去散步吧。小白，小白变得这么小一只。小白你在这里耶、啊、那里面这是谁？小白你是小宝宝了吗？什么嘛，这是小白掉下来的毛变成的毛球。跟小白一模一样，真的好像小宝宝啊。小白生了小宝宝哎，好可爱哦。战争怎能游戏成功？整人游戏，小宝宝是用小白的毛球做出来的冒牌货。妈妈一定会吓一大跳。这样子像普通的棉花球，如果不做个身体就不像小宝宝了。这里弄成这样，再这样，变成小白蜥了。需要有更多毛才可以做出身体。等一下啊，我马上就帮你做一个小宝宝。毛还是不够多哎。要毛的话，这里还有很多哎。小白，你在这里等一下，我马上去拿道具过来啊。收集到很多毛啊！
层呢。好像不太像，重新做一次。好帅气！公屁屁怪兽对战白屁屁怪兽。喂，不像吗？完成了，小白的小宝宝很不错。喂，哦对了，少了眼睛嘴巴。不好了。喂，我的孩子不是长成这样。伤脑筋念挑剔耶。好了，很谢谢贝贝。妈妈妈妈，糟了，你快点过来，到底有什么事啊？小白生了一个小宝宝耶。小白生小宝宝。对呀，小白是公的啊。毛球？妈妈被我变了。几秒钟而已。那是我做的。做得很不错啊。用100%的羽毛做的，所以很像吧。不是羽毛，是狗的毛。用100%黑猪鬃毛做出来的最高级光泽法术啊。你该不会是用这个吧？小白也很舒服的样子啊。你这个孩子真是的，为什么每次都调皮捣蛋呢？